手指塞着自己的耳朵，我的声音听得比较立体，就可以比较好的控制它。记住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喉咙的力道是多少。摸摸摸摸摸摸，就好像我们两个没爱过一样。有没有遇过这样的问题？常常呢，在练唱、清唱的时候呢，都可以唱得好，而且能唱得上去。但是呢，只要一拿起麦克风，或者是到 KTV 唱歌的时候，就会非常容易破音，或者是唱不上去，无法发挥平常的实力呢。今天呢，我要教你2个方法，让你在 KTV 的时候呢，也可以正常发挥平常练唱的实力哦。为什么到 KTV 唱歌的时候呢，常常无法发挥平常练唱的实力呢？感觉在 KTV 拿麦特别想要认真唱好的时候，就会特别容易破音吗？那其实呢，你在拿麦或者到 KTV 容易唱不好的原因啊，总共有2个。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我们不管是拿麦或是唱 KTV， 都是在别人面前唱歌嘛。在别人面前唱歌的时候呢，就比较容易紧张。那由于声带比较紧绷，你的气息就会比较吹不到你的声带，所以呢，你会花更大的力气去发出声音，所以这时候就比较容易破音跟紧绷。那第2个原因呢，就是因为你的听力去影响到你的唱歌了。正常我们在清唱或者是自己在练唱的时候，你是可以很清楚的听到自己的声音的。但是呢，你去唱 KTV 的时候，你会发现那个特效 echo 音效开得非常非常的大。那在音效比较大的情况之下呢，它当然是可以把你的瑕疵去盖过去的。所以呢，你会觉得好像有一些 echo 唱起来比较好听。但同时呢，你会发现你好像听不清楚自己的声音了。所以当我们听不清楚自己的声音，在唱歌的时候呢，你的控制能力就会下降，所以呢，就容易出现走音的情况发生。那走音的情况还算小，问题是会破音。那破音呢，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你在唱的时候呢，都听到的是 echo 的这个音效，所以你会觉得自己的声音没有那么扎实。这时候你就会加很多你的声带闭合进去，让声音变扎实。但事实上，其实这个声音已经很扎实了，只是因为你耳朵听不见，所以你的身体呢，就因为你听到的跟你做出来的声音并不一致，所以你身体呢就会去错误判断，它就会觉得好像声音不扎实，那接下来我的声带闭合要再给多一点，再给多一点，再给多一点。这时候你就发现越唱喉咙越紧，所以呢就容易破音或者是唱不上去。那你平常在练唱的时候呢，你可能喉咙用的力道可能是2分跟3分而已，但因为你听不到自己扎实的声音，或者是听不清楚自己的声音，就很可能用的力道是5分、6分、7分甚至8分。那这时候呢，当然一定会破音啊。那这就跟我们在练唱的时候，如果感冒或者声带状况不好，就会不建议练习的意思一样。因为接下来呢，我会告诉你2个方法，我会告诉你为什么要做这个练习跟实际的做法是什么，而且我还会告诉你高手都不告诉你的秘密哦。如果你是在唱 KTV 或者是表演或是拿麦甚至是比赛的时候，容易跟你实际练习的状况不一样的话，首先呢，第一个方法就是听清楚自己的声音。刚有提到嘛，为什么我们在唱 KTV 的时候会比较容易破音或是唱不上去，主要就是我们人非常容易受到听力去影响，所以当我们听不清楚或是音效开太重的话，就会容易不自觉的加重闭合的力道，最终呢就会导致喉咙过度的紧绷，就容易破音，容易唱不上去，容易走音。举个例子，就是戴耳机唱歌的时候呢，你就会觉得可能自己都唱得很棒，但是旁人听起来就有一点不是那么个回事。又或者是歌手他在舞台上表演的时候，一定要戴耳机去听清楚自己的声音，因为如果他听的是现场喇叭放出来的声音，就非常容易有刚刚我说的用力过度，因为他根本就听不清楚自己在唱什么。所以去 KTV 要怎么样防止破音跟唱不上去的状况，让自己听得清楚自己的声音呢？我会建议大家在唱的时候呢，不要唱得太过扎实，可以的话呢，尽量把 echo 啊、音效啊调到比较低的部分，让音效不要那么重。虽然你会感觉好像唱起来没有那么爽，但是呢，你的控制能力就会提升。又或者是呢，你可以用1根手指塞着自己的耳朵，然后你就会发现，我的声音听得比较立体了。这样的情况之下，你会比较容易听得清楚自己的声音，自己发出来的声音是怎么样的，你就可以比较好的控制它。那还有一个情况就是不要跟朋友合唱。我去 KTV 的时候非常非常讨厌朋友跟我一起合唱，因为你就要跟他尬音量。那你跟他尬音量的时候呢，就非常容易破音，因为你去 KTV 的时候已经有非常多的音效去影响你耳朵的判断力了，再加上一个你朋友的声音，你就会不知道自己到底在唱什么，所以呢就更容易破音了。
好，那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我们借由外力去让自己听得比较清楚自己的声音。接下来第二个方法呢，就是教你实际是怎么控制，让我们在唱 KTV 的时候呢，比较不容易破音跟唱不上去的状况发生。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呢，其实就是要让我们用平常清唱的模式或是练唱的模式来唱 KTV。因为你在 KTV 总会遇到那种不熟或是不受控的朋友，明明就是你点的歌，但他们却硬要合唱一曲。如果遇到这样的状况，该怎么办呢？那正常我遇到这样的朋友的时候啊，轮到他点的歌的时候，我就会唱得非常的大声，唱得很难听也没关系，就是要盖过他，互相伤害，谁都不要听清楚彼此的声音。好，不是啦，那事实上呢，我们该怎么控制？首先呢，我们要记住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你的闭合的力道是多少，就是喉咙的力道是多少。你可以把喉咙用的力道呢划分为1到10分。那我们讲话的时候，你去感受一下。喉的力道大概是几分？我感受大概是2分。好，你感受到2分的时候呢，你就在唱歌的时候控制喉咙，尽量都只发2分的力。那我们可以做摸这个发声练习，来帮助我们控制力道。因为摸这个字呢，它一定要放轻的去做。你如果说摸说很重的力道，比如说我想着用6分的力道去说摸的话，它就会变成摸摸，它就会是一个很奇怪的声音，就不会是你正常讲话的这个音调，或是正常讲话的这个模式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用《像风一样》这首歌来练习摸这个发声练习。那我一样把歌词都拿掉，先做摸这个字。摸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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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。好，抓到这个2分力道之后呢，你再换成歌词，唱起来就会是这样子。像风一样。你靠近云都下降，你卷起千层海浪，我躲也不躲往里闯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感受到哦，控制喉咙2分的力道，唱歌唱起来是这样的感觉。那有些同学会说，老师，可是这样唱下来，我觉得不过瘾耶，我就是要唱那种吼来吼去的歌啊，这样子2分的力道没有那个爽度。没有关系哦，摸只是让你控制喉咙的第一步。接下来第2步呢，我们要试着把它唱强。那唱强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做包这个发声练习。那记得在做包的时候呢，你要是用气去推动它，你不要只是叭叭叭的感觉，你要有一个包包包，感觉是肚子会往外顶一下顶一下顶一下的感觉。那做包的主要原因呢，是要去感受你肚子用力用气的那个感觉，因为我们要唱强其实是要靠气，而不是靠你的喉咙去唱强。所以在练习发声练习的时候呢，你要记得你的肚子是怎么样处理的，是怎么样给这个气息的。那我们就一样用《像风一样》这首歌套路包这个发声练习来练习。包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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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好，记得在做的时候，你要保持喉咙有刚刚这个默的2分的力道，所以不要做成这样哦。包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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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喉咙力道就不见了。记得喉咙就是2分，不能超过2分。你也可以一边做着包，但心里想着你在说摸也可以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结合摸摸摸的感觉跟肚子啵啵啵的这个气，唱起来就会这样子。像风一样，你靠近云都下降，你卷起千层海浪，我躲也不躲往里闯。你不就像风一样，侵略时傻傻作响，再生不恢复晴朗，就好像我们2个没爱过一样。所以在做的时候呢，你要想着你的喉咙是摸摸摸摸摸，像风一样的感觉，但是你的肚子却是包包包包包，所以唱起来就会是像风一样，加上包的感觉，像风一样，你靠近云都，你靠近云摸摸摸摸摸，你靠近云都
下降，啵啵啵啵啵，你靠近云岛下降，你卷起千层海浪，我躲也不能往里闯，你不就像风一样，侵略时傻傻作响，再宣布恢复晴朗，好像我们两个没爱过一样。去把默跟波的这个感觉去做一个结合，那你就可以用一个很放松的方式，又唱出有一定的强度的声音了。那透过这两个方法呢，你在 KTV 唱歌的时候就一定唱得上去，而且不会破音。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！你有发现其他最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